那个，我是傅彦堂。我是刘医生。对。你不用出门，我们带你看遍中部地区最多的不动产、房地产、土地、房子。对。所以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，不怕买错，不怕买后悔。记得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上片的物件。没错，我们还是秉持我们精神，就是一镜到底，一刀未剪，没有美化，没有广角，你所看到的就是怎样，所见即所得。那我们现在是要拍的是台中市东市区一个店面，不是店面，透天别墅，有电梯 的也可以当店面啦，只是靠不着机啊。对，这里是东市的上层，而且这间屋龄还算新呐、啊。而且有电梯。对，重点是大地坪独栋的。对，东门独院。那这边这个后面，而且也是几米大明宽。大概八米。对啊，八米多。我现在站在这个位置。这个是电梯的机房。对，你有刚刚听到？电梯的机房。整栋。的电梯就是又在这里，那做出来的这个呢，就是它的机房，然后我们下去看看。然后它的楼宽很宽哦，你看它的楼梯很宽大，我们下去看看这里。它你看很宽，它是独栋啊，可能有些地方超宽的，开始有拍到我吗？有，它外面的景色很漂亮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看一下，那边有一批房子在看。对，你知道那个一栋要多少钱？1500。没有电梯的哦。好，1500，1800之内。1500。大约。楼梯很宽哦。对。那电梯就是这样子。这边是5楼，它刚刚那边是7楼。对。那就是所谓的机房，我们看一下5楼它的电梯，先看一下。它还有地下室。然后它每一个那个楼梯啊，都是有窗户的哦。对。采光都非常好，因为这个是独门独院的边界透天。看一下电梯，很大。这么大。好，这个算是还蛮大的电梯，对啊，就是一般大楼。来看一下这边，老公。一般大楼用的。它总共你看、而且它还有许可证，升降设备许可。是，而且它有 B1，它有地下室。它可以承载10个人。这个一般的那个电梯透天通常不会用那么大，这一般就是大楼在用的。对啊，这间 CP 值很高，等一下再跟你们说。来。好，那它这边是它的5楼的顶楼，5楼顶楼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刚我们看到那个电梯，在7楼，它的机房在7楼，7、6、6楼、5楼，然后我们看到它5楼顶楼哈，其实为什么有那么多钢筋，还有管子？因为他们本来哈有打算要增建呐，只是后来就没在增建上去，因为使用坪数已经够大了，他们即使没有增建。这样子不合法的部分就100多坪了，已经有100多坪了，这对他们来说是非常够用的。对啊，刚刚我说的就是那一批房子，大马路旁边。对啊，那个超过1500，那个也是。我刚刚就跟你说啦。那个店面的话是超过1500，对啊。如果是像小巷子里面的，是1500左右。对啊，我刚刚就是说这一批啊。对。那当然，它这个哈看得出来哈，这个都是厕所，厕所的管线，这是有厕所。的管线来走吧，我们下去，我们到4楼去看。对，嗨，有些防水是还不错，但是有些地方已经开始有壁癌之类的，可能到时候还是要做那个防水处理。它的楼梯间呢，都有那个什么那个窗户。这是因为是主动，所以两边都有那个窗户。打扰了。这是它4楼的那个卫浴有开窗。然后这应该是阳台。
洗衣服的地方，洗衣服的地方，还有热水器。对，这里的话应该是没有天然气的了，上层这边应该是没有天然气。它这边本来有钉架子哦，然后拆除之后有伤到一点墙壁。好，走。这是中间的客厅啊，这个前面它这边有点类似毛坯屋的状态啊，我们去前面看看啊，前面有一点类似毛坯屋的状态啊，可以看到这边都还要再装潢整理过，对，它那个钢筋啊有做出来一点，这个有点，我猜啊，这个可能以前有盖起来，但是。可能是被举报违建了，这边有被拆掉的痕迹，有被敲除的痕迹，啊，这个部分，这个楼层啊，有被敲除一部分，然后钢筋都还留在这，有可能不是敲除，因为完整的钢筋在这里，可能是没有建起来，可能没有再开始继续那个增加那个什么增建啊，来走吧，进去。就是还顶四楼这边有一部分是在毛坯屋的状态，大概有三分之一。好，走，我们到下一层楼去，我们不要打扰病人。好，来，一样，它每这个它有都有一每层楼都有一小部分哈，有一些壁癌，但是没有很严重。我们看其他的部分，都很完整，就是一小部分。需要再处理。然后它的那个都有窗户。那，我们要到那个几楼？这边是三，这边是三楼。好，我们到三楼来拍摄一下。三楼呢，就是他们的客厅。三楼中间是客厅。对。然后后面这里是，应该是厨房了。不好意思啊，那个屋主有交代，他不想入境。然后这边是他们的厨房，是 L 型的。还算蛮大的，对，那它的水压很大，热水也是很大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它这边的阳台，也有后阳台。那后阳台它也有洗衣机，也可以晒衣服，每个阳台都可以独立洗晒。我们看的话，旁边这个是餐厅，对，那这个部分是餐厅，跟客厅是同一个空间。这个餐厅呢，跟阳台呢是有采光，有采光的，就是那个阳台，刚刚那个阳台。那这边呢是他们的客厅，然后这边这间是另外一间房间。啊，这应该算主卧室了。对，我攻进去看。哇，这边还有有厕所吗？对，算是他的办公桌，办公桌。好，那你后面再拍一下。很大。它因为有窗帘围起来了，还有板子，所以就是会打开之后会比较明亮。我们看一下厕所，厕所是干湿分离。厕所是干湿分离，也有开窗的，厕所也蛮大的。OK， 好。然后我们刚才其实哈，它这里也有，也有一个厕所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这边也有一个。这边厕所不少哎。对呀，卫浴也蛮多的。而且都是开窗的，对不对？对，都有开窗，然后它的洗手台都独立出来，OK， 好，水蛮大的。对，好，我们去二楼看看。哦，走。它其实每个楼层都有挑高哦。楼梯间都、多高啊？楼梯间都很明亮。对，其实这房子啊，哈，我们在装潢翻，就是整理一下。因为它屋龄不旧了。还蛮新的，它是二楼都是房间，这边也有一个厕所啊，卫浴同样的位置也有一个卫浴，也是有开窗，也是同样的，就是跟楼上的一样，可以做干湿，其实是可以做干湿分离的，水一样蛮大的，
老公看这里。哦，那后面的空间哈，基本上一个卧室，然后阳台在旁边。对，这个跟刚刚那个没有，它都每一个楼层后面都有一个阳台。哈，这边要洗衣服、晒衣服也是可以，也可以放热水器的。对，哈，阳台，我们出来看一下后面风景怎么了。啊，就是可以看到那个三合院。OK。好。然后这边算是，这里是算是一个公共空间。当然你要独立哈，做装潢隔起来做一个小房间也是可以的，做个书房啊也是可以的。啊，它其实以前都是开放空间，它都是木头隔的，西窗盖板隔的。这都是西窗盖板隔的，跟一个大房间，就是你刚刚敲的那个木板，这个应该是西窗盖板，对，它有一个都有对内窗，哇，这个房间也蛮大的，它因为它的窗帘都遮起来了，所以当然会比较暗，哇，这一间超级明亮，非常大了，又大又亮的，对啊，只是遮起来了，好，那我们去一楼看看。一楼看看。这他们是做农的啦，所以有些那个水果的袋子，还有箱子。嗯。对，来到一楼。我们坐电梯到地下室。好啊。因为东西太多挡住那个电梯口，所以它有个地下室。到了，我们去地下室。难得有可以到地下室一楼的电梯，对呀，都有透天，这真的是我们目前的物件绝无仅有，对，独栋电梯透天，还有地下室，而且电梯直达六层楼，B1 1,2,3,4,5，然后你想要的话还可以再增建，但是我不知道会不会被减去，对、啊。我是觉得就是现况这样子来整理就好了。其实这样已经很够用了啦，它的空间很大了，100多平。到喽，没有 ，OK， 我们要按4825。哦，4825哦，好，谢谢。好，4825。好。好，有了。好，谢谢。还有密码。不要拍到老板。地下一楼到了，电梯后面。我们来到地下一楼。哇，它地下一楼就是它的那个仓库。它居然地下一楼还有窗户耶！哎，我好好奇啊，看一下。它居然还有窗户哎！哇！啊，这个是什么？水井吧，它的水井不是那个水塔。水塔但是没有在用它另外的水塔，对对对，另外的一种水塔。好，它是阳光楼，我们看到它后院，是果园耶，对，它后面是一个果园，对啊，那是别人的地了，后面是别人的地，所以呢它其实地下室并不阴暗啊，真正的水塔在这里，对，真正的水塔在这里，所以它的地下室不会阴暗，它是阳光楼，阳光楼还有一个小后门被挡住了，这边有一个后门可以出去，这边有一个后门可以出去，那这个是木头隔间，这个可以打掉那就更明亮了。对对，然后呢，当然地下室难免会有一些稍微有点潮湿，所以它这个木板都有点发霉，还有卫浴，没有，它没有卫浴，有啊，它本来有卫浴要做，但是没有做，有做啊，有啊，在这里，看不上哦，好，看到了，还有卫浴，还有前门，这是来探险嘛？这也是仓库，对，也可以当房间用了，仓库这是没有窗户的，所以就直接不重要的东西，这个都是隔间的，都是隔间墙，它这个都是木头，
很可以要，可以不要啊。你也可以把它整个做开放空间，这种地方哈，最适合做什么？做视听室。所以你在底下哈唱卡，唱卡 OK， 哎、欸，不会吵到，都不会吵到人家，不会吵到任何人。哎、欸，哦，招待所。对啊，招待所。我差点小嘴巴笑到裂，因为我这边破掉了。好、嗯，哎、欸，招待所。嗯，哦，不错、哦。很可以哦。嗯，这是墙壁而已。这个应该是啊，管线啊，上面是管线的 啊，一楼的管线。好、啊，这边管线的维修处、转折处做维修的。好、啊，好啦。好、啊，我有点好奇，你要不要出去看看这里？然后开一下门，看看后面。应该你出去就好了吧？嗯。好，这是后院，哦，也是别人的地啦，但是它有开一个后门。啊、哦，阳光普照的果园。所以这个其实它的这个可以做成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开放空间，你说的视听室。视听室，电影院。招待所。对啊，电影院哈，随、便你怎么吵怎么闹，好像不会吵到人家。而且还是，而且是有阳光的。对啊，第一次看到地下室这么，阳光充足的。这一间我觉得还不错耶，使用空间很大。我们要去外面介绍了。对，我们去一楼。他刚刚说多少？1988，他刚说密码多少？直接按一就好了。啊，忘记了，糟糕。14多少？我忘记了。1486，直接走楼梯了。要不然呢？没有密码、啊。没办法上去啊，老板娘，那个密码多少？825。好，谢谢。我们现在上去喽。电梯更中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先出去。我先出去，哦、我怕拍到老板娘了。嗯。电梯更中。我们要出来，然后小心哦，我们不要拍到你哦。好了，我们直接走出来了。哦、然后我们看一下后面还有，后面还有房间。这边是车库了，好、哦，这是车库。当然你要当客厅也不是不行，好、哦，因为它门口也可以停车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孝亲房，这边同样的位置哈、哦，也有一个卫浴，啊、哦，不过它没有就没有窗户了，这边就没有窗户，干湿分离的这卫浴，啊，然后这边也是开放空间，也可以做个小房间，看有没有需要，哦然后这边也是有一个阳台，刚刚说的那个果园，出去看一下。好，在这里看觉得是在二楼了。对啊，对啊。好，那一样也有热水器的位置，还有那个洗衣机的位置。其实我们是在一楼。对，一楼它其实它那个路面是比旁边的果园高的。好，那我们去一楼看，一楼前面看。这还有一个孝亲房、啊、但是哈、哦，这个隔间一样，它本来是开放空间，哦、一样是木头隔的。如果说你需要停更多车在室内哈、哦，就是看那个管线啊，从延伸到地下室的管线，好、哦，所以就是如果你的车子哈、哦，想要在室内停更多车哈。哦你这个装潢可以敲掉，啊、嗯，装潢可以敲掉，你里面就可以停多停一台车。这样总共可以停几台？两台啊，哦。不要拍到对面。哦，然后呢，因为它这个是独栋的啦，它这边哈、哦、防水没有做好，就有一些地癌，哦，就是这栋透天。就是有些部分、哦、防水要再做加强。
然后一楼室内哈，最多可以停两台车，门口可以停一台车啊，门口可以停一台车。那我们现在很明显看到这对面有一条路，对，这条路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路通到什么程度。好，这边我们看到墙壁在这里，切到哪里呢？切到这一根柱子，切到这一根柱子。所以这边柱子的左边这里就是最大的路通，但是就是因为它有最大壁刀跟路冲，所以呢，屋主把这一侧哈全部作为楼梯跟电梯使用。哎，等一下我就开走了，不好意思。好，然后我们它就是巧妙的哈把它隔开来了。这一侧圆弧形的这一侧哈，它就是做楼梯，还有前面是楼梯，后面是电梯。所以呢，它的居住空间在这右边这一侧比较大面宽的这一侧，它就没有影响到它的居住空间。对，好，这是它就是针对哈这样子的一个抗性哈做了调整哈，在建筑盖这间透天的时候做一个调整。那这个是属于自地自建，好，我们从对面看过。对啊，对面的透天也正在改，好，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一楼、二楼、三楼、四楼，四楼前半部被拆掉了，可能是拆掉或者是没有盖，然后呢，一二三四楼。好，那五楼就是顶楼，就是整个都是平台。那六楼可以看得出跟七楼，六楼跟七楼，七楼顶是太阳能，它有太阳能，七楼顶它有太阳能的热水器，所以刚刚只看到一组热水器，对，在阳台后面，但是它其实顶楼还有一个太阳能热水器，所以它是供应整栋楼在用的，然后七楼。六楼跟七楼就是机房啦，对，六楼七楼的楼梯后面就是机房，那旁边这里它圆弧状这边是属于它那个房间的那个，它前面也是有房间啦，后面才是楼梯，那它那个睡的位置是在右侧，我们右就是大面宽的窗户这个右侧。左边这个位置，它虽然是也常见的延伸空间，但是大概都是属于什么书桌啊、化妆台之类的，可以利用。所以像这种路冲的话是不影响的，影响是不大。那还有，当然有人还是很介意的。那如果真的非常介意的话，那就不用问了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还是可以值得推荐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一间屋龄还算蛮新的，好像十年左右。好，那等一下我看，它的屋龄我记得是十年左右，我看一下对，19年，不对，19年啊，已经19年了啊，但是外观上面来说还可以啦，只是可能还是需要一些小整理，像它渗漏水的部分、壁癌的部分，然后最近这边房子都在盖，都在1500啊、1600，甚至1700，也都是小巷子啊。刚刚看到那个路边的店面大概都要也是要将近2000啦，那以这边巷子里面的都要1500上下。这边是东市的上层，那这边离市区多远？离麦当劳8分钟，4.4。那麦当劳已经靠近东风大桥了，那其实离真正的市中心大概是5分钟。对，5分钟就可以到东市的市区。对，好，那大概是这样。那我们要不要走一次？走一次。好啊。啊，不，我们还没跟老板娘讲啊，算了，没关系。走。除非你想拍老板娘，然后就说老板娘说你不可以把我放到那个什么影片里面去，要做后置。对。好，那这边上层12米的路，双线道12米的路，
这是上城街，哈。那我们实际走一趟这一片超长片。梅雪姐，你帮我跟那个老板娘说，我们已经拍完，但是我们现在要一边拍摄，然后一边开车到那个外面的街景。好，麻烦你了，你帮我跟他说，我们请他可以关门了。好好，拜拜拜拜。不会。往哪边走啊，老公？回转。好哦。这里右前方是公家机关的宿舍，不知道是台电还是自来水公司，不晓得，就是应该是台电啦，我觉得是台电。那个前面对面是在做佛事，所以不要拍到。嗯。好，往前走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们是这一间。对。那我们这间最多可以停三台车。如果你说的那个全部给他打掉的话，他那个一楼的话打掉的话，可以停几台？三台啊，最多三台。目前是停两台啊，里面一台，外面一台。嗯哼。啊。这边呢，很多产销班。对，因为东势就是盛产水梨、橘子。还有呢？主要是这两种，还有一些零星的，像葡萄。枇杷呢？枇杷比较没有，枇杷是新色比较多。嗯哼。这边有公车站牌。啊、哦，对。那左转呢，就有那个 7-Eleven。那我们现在直走的就是那个东关路。啊、哦，我们现在要往那个市区方向。对，你可以看到，等一下那个红绿灯那边是不是有一个便利商店啊？那个是莱尔富啊。嗯哼。啊、哦。我你知道为什么刚刚那么严肃吗？啊，你一直都很严肃。嗯，你只有一拍影片的时候比较不严肃。真是的。可是我刚刚比较严肃，是因为对面有做佛事，不可以嘻嘻闹闹的。哦，对，好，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哇，终于松一口气了。哇，他这台车是怎么搞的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这也是东势乡下地方，就不要计较了。好，右边就是那个啦。好，右边有一间莱尔富便利商店。对。嗯，还蛮大哎，车位蛮大。很大间，车位很多。对。啊，又是红灯，绿灯。那边有一个中油的加油站。嗯。然后右边有一个三龙加油站。当然，这边生活机能不是说马上出来就有的吃啦，要开个五分钟的车，对啊，啊、就可以才能到市区，但是其实不会很久，五分钟我觉得还 OK 啊。对啊，啊，那这边交通还算好走，也不太会塞车，啊，这边是不太会塞车，为什么不会塞车？因为中部横贯公路还没开通，自从921之后。啊，还没有整个开通，嗯、啊，然后最近呢，东势，等一下、啊，不对哦，老公，你再往后面走是东势林场吗？不是，这里不是东势林场，不是啊，东势林场在前面的那个士林街，哦，等一下我们要去拍一间更超值的透天，1080万，1080万，但是但是就比较旧了，那我们这间多少钱？这间是1988万，但是它的溢价空间，可以打九折，打九折是多少？九折以上，哈哈，所以我只能提示到这里，我怕讲太多，到时候会被下架。好好九折以上哦，反正你就是喜欢九折以下了，哦哦、对，就是欢迎来议价，对，欢迎看屋议价，对，目前我知道他们有人收斡旋，目前是收在1600左右。哦，是哦。目前收斡旋是
1600，听说的。那你希望我们的客户出多少？当然是1600以上，我们比较有机会。好啊。这等同于是全新的，全新的1600，但是我们这个大地坪37坪的大地坪又有电梯，建坪是120几坪呐、啊，建坪120几坪是一般透天的两倍，使用空间是两倍，两倍的使用空间，还有一个超大地下室可以让你做个人的视听室或仓库啊，视听室不怕吵到别人。那这里右边是那个中式高工的围墙，这也是中式高工的围墙。你刚刚不是说右转吗？不是，我们要靠右，等一下直走到中式的丰势路这一条。这条是中关路，大条这条是中关路。你看上面的招那个什么那个标示哦，那边是往那边有没有？那边是往丰原呐、啊。对，那这边是往中市市中心，我们要往中市市中心。哦，好哦。那这一条中关路是中市到古关的省道。好、哦，那这一条往市区这一条叫做丰势路，是丰原到东市以前的旧路。好、哦，以前的旧路。那是穿，它会穿过市中心。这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这边就是中市市中心。好、哦，那市来到市区以后，应有尽有啊，采买什么的都在这里啊，只要5分钟就到了啊。两边两侧都是各式各样的商店，好、哦。好，那来到市区大概就可以结语了。哦，那就是让你们知道，欸、这里离市区真的是很近，车程真的只要5分钟。嗯，哦、那这边有一个中联百货五金，啊，还有一个全联，啊、哦，当然这边市场也有五分钟，都是5分钟左右。对，对，然后诊所啊、药局啊、医院啊，这边有一间农民医院也蛮大间的。哦啊，银行医院好像银行啊，这边的东市最有名的就是那个医院，就是农民医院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哦，哇，刚刚看到那个什么菜啊，150的，嗯，好想买哦。这边以前东市国中也是我的母校啊。哎，你不知道几个母校？对啊，我好几个母校，有点惭愧，小时候常搬家。所以啊，有房子最好了。对啊，因为以前都是租房子，到处搬的。来，哦，对，还有一间全家。对，直走吗？对，直走。哦，所以有能力，然后呢，这个物件、这个地点都适合你的话，就赶快买，赶快来跟我们预约看屋一家。好、哦，相信自己的孩子都不喜欢常常搬家。对。好、哦。这边有钱帮了一个 seven。好，农民医院到了，就在这里。嗯哼，好，农会在前面，医院在后面，这间是很大间的医院。好，继续直走吗？好，然后继续直走吗？对啊。那有没有什么补充说明的？就如果、哦、这间你真的还是不喜欢。哦，那没关系，请一定要那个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哈，搜寻我们的频道，看看有没有我们真的拍的非常多了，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适合的物件，对，就欢迎跟我们接洽联络，是啊，那如果你亲朋好友在找房子不动产的，欢迎你们帮我们介绍，如果有成交，我们一定都有大红包。谢谢支持哦，那我们接电话了，拜拜。